还有事吗？没事儿。没事儿就不能跟二郎聊天了？今日不可。为何不可？二郎，二郎，你去做什么？你要休息了吗？你还没吃饭呢。不饿了。刚才你自己说饿了。二郎，二郎，二郎，你是不是有事情瞒着我？我要休息了。 此去连山，你是不是查到什么不告诉我？我猜对了。我要休息了。二郎，你之前跟我说过，你说查到什么都会告诉我的。这次从连山回来，虽说是平安归来，可这一路并不太平。二郎，你到底查到了什么？我要休息了，你还要让我说几遍？ 出去，二郎，出去！哎，亲娘，亲娘，二郎啊！ 伤势怎么样了？我没事儿，大夫都给我缝合好了。你看，哎，没什么大碍的。反倒是你，怎么样了？我明天约了工部的张建雄在六白楼见面。我陪你一起去。不用了，你现在负重养伤，若有可能的话，帮我保护好亲娘。 眼下这个情况，她离我远一点最好。怪不得你对七娘这么冷淡，原来你是故意的呀！我现在的处境非常的危险，没有必要把她牵连进来。那二郎心里还是有七娘的。哎呦，二郎，我这胳膊还是有点痛，我先回去养着。二郎，你也早点休息啊。